好吧，我只能说我家是个好地方啊。那么我的捕捉目标是大象啊，这个东西极度的好找那确实。猜忌勇我这经济学院不行，大家好啊，我是龙鱼。稀有物种啊，这边公示榜里面是有一个这个印。猎杀是叫什么来着？猎杀所爱，你也不在线呢，鱼头也没来啊，参与本次行动的是雪域，还有是猎杀啊，这两个都是老师交易人了，经常容易跟他交易东西，但是这次也是成功的雇到了他们帮我抓万年啊。万年大象或者是万年类的东西都是需要3个万年印加上一个普通的印的，这个万年的其他印可能被谁给没空给开掉了吧？也不知道谁那么闲。这只万年象是有比较深的寓意的，它一直在这个柱子这里啊，从1000年刚开就一直在了。我和卡特当时天天过来看它，现在伙伴也变了好几茬，大象还在这里。我今天是终于要给它愉快送走了，愉快送走愉快抓走，愉快抓走。大象杀了也没什么好东西，毕竟比较菜啊。那为什么容易搞这是菜的呢？毕竟它可以捏脸，是长得好看。那万一没成功怎么办呢？没成功？确实。那么龙鱼的第一次万年抓捕行动算是失败了吧？你看我满脸写的笑容啊，太开心了。但是硬的话，龙鱼这边是不准备放弃，因为我对这个大象还是有很深的眷恋的。如果各位点赞超过150个，龙鱼马上组织我们的3人奇异小队去再次抓一次。毕竟我大象，你们可能会说我抓不值啊，就是大象卖不了多少钱，这不一样了，兄弟们。因为抓捕就是一种过程，享受这种过程才是打游戏嘛。好吧，就是没人卖万年大象蛋，真的是离谱。我们下期再见。记得3连，好运连连。你们3连的话，肯定能出万年蛋的。